5月的风一吹，日历翻到5月21日，这天挺巧，既是网络里带着点俏皮的521，又正逢24节气里的小满。说实话，节气跟日期的重叠，总给人一种时光悄悄叠影的奇妙感。这时候随手点开转发分享。小满节气，听周深小美满的链接，周深那把干净又带着点通透的嗓子一出来，整个人就像被初夏的微风轻轻拖了一下。你别说，这是配度还真不是硬凑的，而是骨子里的气韵相合。今天咱们就顺着这份巧合，聊聊节气、音乐，还有那些藏在日常缝隙里的小确幸，顺便也把这几天的听感与生活体悟慢慢摊开来说。小满，24节气里的第8个节气，名字听着就透着股将满未满的分寸感。农事上讲，这时候北方冬小麦的籽粒开始灌浆，但还没完全饱满，南方则雨水渐丰，江河湖则渐渐充盈。古人取名从不随便，小满2字背后是一整套中国人对自然节律的敬畏与留白智慧。我常想，为什么24节气里偏偏没有大满？其实月令72候集节里早就点透了，4月中小满者，物质于此小的盈满，太满则溢，太盈则亏，小满恰恰是生命最舒展、最有余地的状态。你细品现在的日子，多少人拼命追求圆满顶配一次到位，结果反而把自己绷得喘不过气，连呼吸都带着焦虑的杂音。小满提醒我们，留一点空隙，给生长留点时间，给生活留点期待，这才是最高级的从容。节气从来不是用来背诵的考点，它是古人留给我们的生存哲学，只是现代人跑得太快，忘了低头看看脚下的刻度。再来说说周深这首小美满，很多人对他的第一印象是天籁空灵，但说实话，他真正厉害的地方在于克制中的丰盈。这首歌的编曲走的是轻民谣加一点独立流行的路子，吉他分解和弦铺底，打击乐轻的像心跳，周深的咬字不炫技，反而像老朋友坐在窗边跟你慢慢聊天。歌词里那句笑一笑就灿烂，唱一句歌就舒展，没有宏大叙事，全是从生活缝隙里捞出来的碎金。我每次听到这里都会不自觉地跟着深呼吸，他不教你怎么成功，只提醒你怎么呼吸。音乐产业里现在太多工业糖精，恨不得3秒抓耳，10秒上头，但小美满难得的是它保留了手工感。你听得出制作人没急着堆砌和声，周深也没刻意拔高音区，反而把气息收得稳稳的，这种收恰恰是对小满精神最准确的声学翻译。好声音不是喊出来的，是养出来的；好音乐也不是炸出来的，是慢慢渗进骨子里的。为什么大家总说周深 BGM 和小满的适配度这么高？我觉得不是玄学，是频率共振。小满的物候是麦浪初黄，梅雨将临，是一种蓄势待发却不张扬的状态，而周深的声线特质恰恰是清透中有厚度，轻盈里藏韧性。你听他唱收集1.1滴小美满，那个收集2字被他处理的极轻，像指尖掠过水面，涟漪一圈圈荡开，不抢戏却久久不散。我在通勤路上戴耳机听这首歌时，窗外的梧桐叶正被阳光照得透亮，那一刻突然觉得节气从来不是日历上的冷冰冰的符号，它是可以被听见的。古人靠观星测候知时节，今人靠一段旋律就能瞬间接通那种天地同频的感应。这种跨越千年的默契，说白了，就是中国人骨子里对适时而安的集体记忆被一首歌轻轻唤醒了。声音是有形状的，好的 BGM 能把你从紧绷的直线拉回柔和的曲线，让你在喧嚣里找到属于自己的节拍。其实啊，现代人太需要小美满这种心理锚点了。我们活在算法推送、KPI 考核、社交比较的洪流里，注意力被切割成碎片，情绪也常常处于过载状态。心理学上有个概念叫微积极情绪，指那些短暂却真实的愉悦瞬间，一杯温度刚好的茶，电梯里陌生人的一句你先请，下班路上突然撞见的晚霞。小美满唱的就是这个，他不承诺从此幸福快乐，而是说收集1.1滴。我特别认同这种叙事策略，幸福不是终点站，而是沿途捡拾的贝壳。你试着把手机调成静音，花3分钟听完整首歌，会发现心跳慢慢跟鼓点对上了。这不是玄乎的心理暗示，而是音乐节奏与人体自主神经系统的天然耦合。咱们老祖宗讲顺应天时，放到今天，其实就是学会在快节奏里给自己按个暂停键，让神经回路有机会重新校准。别总等着被生活推着走，偶尔自己掌舵，方向反而更稳。把小美满当成生活 BGM， 是一种很聪明的自我关怀方式。背景音不是用来听的，是用来静的。你做饭时放它，切菜的节奏会自然慢下来；你整理书桌时放它，翻纸的沙沙声会跟吉他泛音混在一起，莫名有种秩序感。甚至你只是靠在沙发上发呆，
它也能把焦虑的毛边一点点熨平。我观察到一个现象，现在越来越多人开始用氛围歌单替代励志播客，这不是逃避，而是认知升级。神经美学研究早就证实，低复杂度、中等唤醒度的音乐最能激活默认模式网络，让人进入一种温和的内省状态。周深这首歌恰恰踩在这个区间，它不煽情，不催泪，只是稳稳地拖住你。你细想，什么叫治愈？不是把你从泥潭里猛地拽出来，而是给你递一把小铲子，让你自己慢慢挖出路来。小美满就是那把铲子，不重，但够用。愿你岁岁皆有小美满，这句祝福听着轻，落下去却很有分量。岁岁是时间的纵向维度，小美满是生活的横向切片。怎么收集？其实就藏在那句都是幸福的花样里。花样意味着不重复，不标准化。有人收集的是晨跑时踩碎落叶的脆响，有人收集的是深夜改完方案后窗外突然亮起的街灯，有人收集的是孩子第一次完整背出古诗时眼睛里的光。我这2年有个小习惯，每天睡前在备忘录里写3件今日小满，不写成就，只写感受。比如今天咖啡没加糖，但苦后回甘特别明显，地铁里让座，对方回了一个很真诚的点头。坚持下来，你会发现大脑的负面偏好被慢慢中和了。这不是鸡汤，是神经可塑性在起作用。你刻意练习，注意微小美好，相关的神经突触就会越来越粗壮。久而久之，小满就不是节气，而是一种生活机理，长在呼吸里，长在步调里。521遇上小满是个温柔的巧合，周深唱起小美满是一场恰逢其时的共振。节气教我们知进退，音乐帮我们调频率，而那句笑一笑就灿烂，唱一句歌就舒展，其实就是把人生的遥控器交还给自己。别总等着大满那天再庆祝，现在的每一口呼吸，每一次驻足，每一段不赶路的时光，都值得被郑重其事的收藏。转发这条分享也好，戴上耳机重听一遍也罢，愿你我都能在这将满未满的时节里，学会留白，懂得轻盈，把日子过成一首不疾不徐的歌。毕竟岁岁年年，小满即安，点滴收集，皆是圆满。